终于把神器买回来了，今天拿过来试一下，看一下效果咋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新服务器今天终于到了。还记得前面有一期我发的视频，好不容易来电了，现在服务器进不去，加了密码，所以说呢没办法，我也修不了。后面领导决定自己买一个服务器解密码，因为请人太贵了，不划算，请一个人过来购买2个服务器了。现在我们来先开个箱，看一下里面都有什么东西。它这个是 MDK11调试解密服务器，然后这个是最新款的，好像有很多功能。这个黄线是个数据线，它是直接插服务器跟连接主板用的。然后这个线是电源线，也就是我们解密的时候需要把主板拆下来以后主板就没有电源了，没有电源我们就需要用我们的手机充电器，然后插这个线，给它供一个5伏的电源，然后才能进行操作。包括的服务器也是要供电的。看这是个夹子，这个夹子上面2头是有2根线，然后这个数据口直接插到服务器。下面这就是里面的服务器，就长这个样 ，MDK11， 看到全是中文键，确定、进入、停止复位功能键，上翻下翻，然后运行、快捷、编程菜单。其实键面的部位跟我们的旧的是一样的，这就是我们那个旧的，可以看到旧的上面它的全是英文的按键，2个相比来说，你看到吗？它的按键是一模一样的，看到吧？上翻、下翻，然后右翻，这是个 Enter， 确定进入 ，Stop， 停止复位 ，MFK 就是中间那个功能键，是吧 ？RUN 运行键，所有键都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它是全英文，然后这个是全中文的，所以呢，这个以后呢就可以直接扔掉了，以后就可以用这个最先进的中文液晶服务器，调试加解密，5伏的供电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把它插上去试一下。现在线我也插好了，看到现在它已经供上电了。供上电了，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菜单。它这个菜单是很丰富的。首先第一个是1000主板调试，它这个1000指的是莫拉克1000，然后莫拉克1000加主板调试，它这个支持很多版本的，3000 ABK 主板调试，然后是3000加 C2 C3 主板调试，莫拉克5000 7000 9000都可以调试。这是恒大富士也可以用 PES 附体监控版2000附体一体机，这个拷贝版本参数，这个功能是个很好的功能啊！拷贝与版本参数就是上述我说的，更换主板的时候用这个服务器就不需要把参数抄下来，然后把新主板更上去以后，然后再一组一组的往里面输，用这个它就直接可以把这个旧主板的参数直接拷贝到服务器上面，然后拷贝完以后把新服务器装上去，直接用这个服务器再给它上传上去，一次性就完了，不需要那么麻烦，然后跑过来又给它传输上去，浪费时间。所以这是人家的先进的地方。门级变频器解密，1000加主板解密，看到吗？这是解密功能。3000加3000 ABK 主板解密，3015版本以下版本，16到19版本，这是莫拉克3000的各个版本不同的解密，3000加16至19版本，3000加20XX版本啊，附体版 PES 版解密附体都可以。标准3000关动态开关，永日3000关动态开关，上海富士重有特殊3000加主板解密，永日接触3000加调试器乱码，附体2000一体机解密，5000 7000系统主板解密 ，ME320L 变频器解密。所以说功能还是很强大的，不仅带主板调试，而且带系统解密。
现在我们先进一个参数看一下。现在我们这个主板是个3000加的 C3 主板，3000加 C3 主板，然后我们就选这个3000加 C2 C3 就可以了，然后确定进入。这个板子没有加密码，所以它直接就进去了，看到吗 ？F2 参数。G F F F P E O E 12 13 14 15 16 17 18 A 1 A 2 A 1点完了，F O F 1进入 F 1确定 F 100，好吧？编码器类型确实太好用了。我们那个旧的它只显示 F 100，根本就不知道 F 100干嘛的，所以它后面就显示 F 100只看编码器类型选择，一看就明白。01是主机的额定功率，02主机的额定电压，03主机额定电流，04主机额定频率，05主机额定转速，06同步机自学习角度，07同步机断电角度，08显示电机绕组接线方式。哇，它这个确实好，示意无操作，待在学习。这个 F111是就是电机调谐用的，无在学习、进到学习、电机自学习嘛。设置电源器重数，编码器断线检测时间，然后退出，看一下 F2，然后 F2进入 F2试一下 F201，速度环积分时间、切换频率 F3、04、5，所有的参数都在中文显示。所以说需要改参数的话，我们在这里直接看它的中文解释就知道这个参数是干什么的，可以直接进行调试，不用再找调试资料去对照这个 F3、F4 杠多少是多少干嘛的，没必要了。再拼凑速度、检修与自学习运行速度，确实不错。有这个神器以后，要调整个参数换个板子就轻松多了。所以说呢，还是买的有点晚了，之前干了那么多的活儿，浪费了一大堆时间。如果有这个东西的话，那就节省很多时间。看一下我们的标准的莫拉克服务器就是这样显示的，然后进去 FO00 干嘛的，01是干嘛的，这又是改多少呢？不知道。然后02又是干嘛？03、04、05、06、07、08都不知道干嘛的。F1，然后进去01、02、03、04、05、06、66。所以说，它只显示这个数字，你不知道它这个是代表什么意思，然后得用调试资料去对照。像干了几十年的话，人家一看就知道，但是像一般刚学习的人根本就记不了这么多，这要上百个参数，谁能记得这么多？所以说必须得用调试资料去一个一个对照。F1它也知道 F 多少了，F9、F2、F 这多少参数，看吧。然后一个参数进去以后，又是几十个，看到吧？这有多少？你根本就记不过来，知道吧？一个参数进去就40、50个，然后再加上几十个参数列表，所以说这个玩意儿以后可以丢了，太落后了。两个工具放在一起一对比，差距就在那放着。陕西有句老话叫做“人残不如家具残”，什么意思呢？意思就是再厉害、再能干的一个人，都不如别人有一个得心应手的好工具，干起活来事半功倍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喜欢咱俩的视频呢，可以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